反复咳嗽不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医生。今天呢，我们聊一聊咳嗽的问题啊。那么反复咳嗽不好啊，主要是一个什么问题呢？主要是一个这个外感的咳嗽啊，没有及时的治疗或者治疗不对症啊，它转变成了内伤的咳嗽啊。那么今天我们给大家分析一下怎么这个治疗咳嗽。首先啊，这个外感的咳嗽啊，它分寒咳、热咳以及燥咳啊。那么如果是这个寒咳的话呢，那么它会有什么典型的表现呢？典型的就是舌头啊，我们伸出来看是白的啊，舌苔呢也是白的，而且它流的是清鼻涕。有的人会兼有身体啊疼痛啊，会有这种额头啊头痛这种感觉啊。那么这种的话呢，我们说叫寒咳，我们要解表散寒啊，要宣肺止咳。那么我们可以呢参考一个叫做通宣理肺丸啊。那么有寒咳呀，就有热咳。那所谓热咳呀，就是它症状表现出来是一派热象。那比如说痰是黄的，比如说会出现咽喉疼痛啊，比如说会流黄鼻涕啊，舌头呢是薄白的啊，而且这个人呢，有的会身体疼痛，会发烧啊，而且的话呢，会口渴啊，愿意喝水啊，这种的话呢就要这个疏散风热，宣肺止咳。这里边呢，我们可以参考一个叫做麻杏止咳糖浆，或者是叫一个咳喘宁口服液。那么除了寒咳、热咳呀，还有一个燥咳啊。那么这个燥咳的话呢，是感受了燥邪啊，尤其是秋季啊变天的时候。那么表现的是这个喉咙啊干痒，痰呢少或者甚至没有痰啊，有痰也咳不出来啊。有的时候会出现咽痛啊，这个口唇呢也发干啊，皮肤也发干，会出现鼻塞、头痛啊。那么这种呢，我们说要疏散风热啊，宣肺止咳。那么可以参考一个叫做桑菊感冒片啊，因为这种呢，它也是一个跟咳嗽、跟感冒相关的一个咳嗽。那除了上面说这三种啊，一个外感导致，其实上还有一个叫内伤咳嗽啊。那内伤咳嗽的话呢，常见的是一个什么？是一个叫做很多人呢，偶尔会咳嗽两声，然后呢没有痰啊，而且会兼有这个潮热盗汗、五心烦热，这种的话呢叫阴虚燥咳。那么这种的话呢，我们要这种养阴润燥止咳啊。那么我们可以参考一个百合固金丸。那么大家学会了吗？